讲就是要诀。动手不如动口，动口不如动脑，动脑不如静止不动。请收看闽南语连续剧《一成言》。嘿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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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讲一只船，讲一条命，海用愈大心愈定。黑暗中等待黎明，一步一步等靠岸。向东渡过风风雨雨，千江水我水顶行。浮浮摇摇，不免惊，乘风破浪成运命。讲心事，讲生命，付出心心意命。讲一只船，讲一条命，海用愈大心愈定。黑暗中等待黎明，一步一步等靠岸。向东渡过风风雨雨，千江水我水顶行。浮浮摇摇，不免惊，乘风破浪成运命。讲心事，讲生命，付出心心意命。我阿姊根本无想要认阿母，阮一家伙将来嘛是无法度偷团圆啊。但换做是你，你敢欢喜会？你哪会当怪你阿姊？你阿姊食的苦比你较济，受的伤害嘛比你较轻。你袂当原谅你阿母，这是会当理解的啊。你哪袂给予你阿姊一寡时间？唔管食啥物苦，唔管受偌大的伤害，迄拢已经是过去的代志啊。是安怎？阮阿姊就是无法度将过去放袂记。阮一家伙会当回头开始啊！玉清，有一寡代志讲的是真简单，要毋过要做是真困难。玉清，阿爸知影，母仔囝的亲情是永远挂袂断的。要毋过，你总袂使徛伫家己的立场甲观点，去勉强恁阿姊来接受恁阿母啊！阿爸，连你嘛讲这款的话，伊是我甲阿姊的亲生老母呢。咱一家伙已经分开遐尼久啊，即摆做无简单甲见面，敢讲咱无应该团圆哦？我亲目睭看到我的亲生老母徛伫我的面头前，我想要甲伊做伙回去。阿姊伊不准，我只敢希望讲咱会当一家团圆，你嘛无答应。我真正唔知啊，恁是安怎会这样怨恨阿母？伊到底是做唔对啥物代志啊？就说讲阿母伊即摆甲一个查甫做伙，有一个查甫照顾，安尼嘛无唔对啊？阮嘛是到即摆才知影讲阿爸，你还阁活伫这个世间啊？阿母已经走找阮10几年啊，卡孙若是无一个人会当伫伊身躯边照顾伊、陪伴伊，你叫伊一个查某人是要生活啊？阿爸，我对阿母的眼神看会出来，伊最希望咱一家伙仔会当去伊的身躯边，咱是安怎袂当阁互伊一个机会？也毋过这10几年，你阿母敢有尽到做老母的责任？若毋是我阿母受着恁，强养恁10几年，恁家就爱伫外口就枵死啊！即摆找着你的亲生阿母啊，你就要离开强养你10几年阿母。玉清，你安尼做，你敢袂感觉对不起阮阿母？我不准你安尼讲我的阿母啦！你若是伊的，明仔载伊心内所受的痛苦。我的阿爸甲阿姊已经足无体谅我的阿母啊！你莫搁伫咧边仔遐查天花倒后，你敢无希望讲要你家团圆哦？
枉费，枉费我也无你读啊一册，你好好敢无教？生的请一边，因为讲有较大天，这是敢来道理，你敢唔捌？你就是阿公啊！莫搁讲，阿母，好啊。齐先生，叫恁囝儿要食饭，有啥物代志，食饱再讲讲。阿母，你有听到吼？我阿母已经怀孕你这个囝啦，你去找你亲生老母啦！刘天姐啊，食饭啦！美乖，你是安怎啦？你要有亲讲一下，虽然伊即摆已经有亲生阿母啊，也无叫伊做人莫伤过无情。玉清是安怎啊？你拄仔都无听到伊讲啥物话，我想我阿母伊即摆一定足伤心的。玉清伊搁讲啥？我甲伊讲，无论安怎，我阿母嘛已经饲伊遮侪年啊啦。人讲生的请一边，因为功劳较大天，我安尼讲敢毋对？伊搁讲我咧破坏恁一家伙仔团圆，我实替我阿母感觉足毋值的。伊即摆人伫倒？伫咧大门口。玉清，去甲阿母回信咧。我是安就爱甲阿母回信咧。是安怎爱甲阿母回信咧？阿母互你头仔坐书，你连这点仔道理你都毋捌咯？我毋是毋捌，我嘛知阿母饲咱足辛苦的，我嘛知影伊的恩情较大天。啊，毋过我就是毋知影，敢讲咱就无应该报答亲生老母是咱的恩情。你谁袂互你报恩啊？敢讲你一定要用这款伤害我阿母的方式来报答你亲生阿母是你的恩情？玉清，你望你的心肝想看嘛？这么侪年，我阿母敢是甲你当作亲生的后生伫疼读？细汉的时阵，惊你寒着、枵着，大汉搁惊你学歹，烦恼你的前途。敢讲我阿母对你付出一切，敢比袂过你亲生的阿母？玉清，你有听到无？悲观的册读比你较少，也毋过这道理伊拢了解。啊你咧，你敢袂感觉足歹势？去啦，去甲阿母回信咧，莫互一个真正疼爱你的阿母，遐尔伤心，遐尔艰苦。紧去啊！玉清啊，啊你食讲话。母，请你原谅我，我拄则不应该讲迄款的话。我想要甲你讲，无论今仔日我是毋是有找到我的亲生阿母，无论我今仔日以后会去倒位，无论我是毋是会离开这，去甲我的亲生阿母带做伙。我拢想要甲你讲，你以后拢是上疼我、上惜我、上爱照顾我的阿母。玉清啊，其实阿母嘛唔甘要离开，就算日你美关起啊甲我哪唔甘要离开你。阿母。你照顾阮10几年啊，阮拢唔甘离开你，阮要留来照顾你，以后你都袂负啊，阮要哪会甘离开你？我即摆唔知要安怎较好。玉清啊，你唔通哭，
伊就应该倒咱恁阿母的身躯边，阿母会当体会恁后母的心情。只要你离开了后，来当时常会记得阿母，时常倒当看阿母，安尼阿母就真欢喜啊。玉清啊，你是个查甫囡仔，你就要勇敢，你要大汉，你就要捌代志。以后恁阿爸、恁阿姊，甚至讲恁阿母，都需要你去照顾伊，去保护伊。你家己都要坚强，坚通靠，唔通搁阿母替你咧烦恼，你知无？阿母，阿母，搁坐女士，阿双兄，什么代志啊？我的海角啊天，讲生命，付出心心意命。有钱，好啊啦，你莫阁叫啊！我真正唔知影哦，为什么要带你带转来？啊，逐个眠床阁互你困啊，啊，我会替你叫药精过来。你知影为什么无啦？其实啦，我是唔敢看到药精艰苦，因为我知影伊介意的人是你。阿双兄，药精，我伫内底啦。阿双兄，你啉酒醉啊啦！我是伫面搭看到伊啊，已经醉甲足厉害，佮逐人的桌仔后车倒，害我佮陪头家哦，迄款拢破我的钱。啊，顺续就来带转来啊！也毋过吼，伊一直叫你的名呢，所以我想讲哦，伊一定足想要看到你的，我毋才会敲电话叫你过来。对啦，这杯茶哦，是我准备要互伊退酒的啦，你去照顾伊，我来去外口。阿双兄，你敢袂起啊？进前伊阁想要拍你，你谁哪要对伊遐尼好？因为伊是你的朋友啊，你的朋友就是我的朋友，我都爱照顾伊啊。好啦，我来去外口。是你甲我扶倒来。毋是我啦，是阿双兄。阿双兄阁替你陪上面搭头家，嫌你要走的时阵，要甲钱还有阿双兄。是你咧照顾我。你即摆已经真心了，我要来走。有姐，我毋是已经讲过，咱无需要阁见面，我要来等。有姐，你还搁咧关心我对无？啊，若无你袂留踮遮照顾我，你敢知影？我现在会啉酒，我现在会啉烧酒醉，
迄拢是因为你。顶一代文员甲咱有啥物地代？咱是安怎要受到人的影响？问题无出在你我的身上。你叫咱两个永远拢莫见面。我唔甘愿，你知无？你是我原收人的囝，我嘛是你原收人的查某囝，咱两个搁斗阵，还有什么意义？有钱，你别别话我，你想咱唔敢生气。我冤枉你老母，也毋过以后要甲我过日子啦，唔是你老母是你。你冤枉阮阿爸，甲我有啥物地代？以后你要嫁人，嘛唔是阮阿爸是我。咱以后会当搬出去，过咱家己的生活，这是我的愿望，这是我这世人的愿望。我总算讲，有一个真真正正属于我家己，伊爱我，我嘛爱伊啦。有情，你回头看我，我拜托你，回头转来甲我看卖咧。我甲你保证，我会好好保护你，我会好好珍惜你，我会好好去爱你。我会用我以后所有的日子来弥补你所受的伤害，因为咱两个有同款的错误，你所受所有的痛苦，也只有我了解。相信你自己，才会予我心碎。一路上，你是阮唯一。我要用真心陪。天心，我听你的话，我转去找因啊。你若无入来我的房间，你就毋知影我已经转去啊。我无想要当面甲你讲，虽然是你叫我转去的，也不过我知影，你心肝内一定会足艰苦的。代志到今仔日这款的地步，我敢若会当怨叹这一切，拢是你问题创治人。我对不起你，我嘛对不起文昌，我搁较对不起我迄两个无辜的囡仔。即马我啥物拢毋敢想啊，我只希望会当用我后半世人来弥补我对所有的人的亏欠。生命提出信心。
你头先那要恶过，唔敢看我，秀萍，头我过，我无死，我是人，唔是鬼，我是徐文昌，你头我过。来怀疑，体会你不捌相信你自